的众生都能以禅定来滋养身体，添上各种美妙的食物，充满四周，便可以随意的吃，自然的生长在以七重宝物建造的楼阁之中，祈福。接下来请收看经典读诵。要上白狗言，世尊，我欲见彼少众生等。尔时日月土如来即身右臂，从于四方有百千亿众生俱来集会，至如来所，顶礼佛足，绕佛三匝，在佛前立，默然而住。要上白佛言，世尊，此众生何故佛前默然而住？佛告要上，善男子，汝不知耶？地大之性，无言无说，法具无知无觉，何以故？要上，此诸少众生，不见生，不见灭，不见老病死，又悲苦恼，具受一切苦痛之恼，云何而语？是故要上，如是众生，应当教之。尔时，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白佛言：世尊，少众生者，从何所来？何处中？当生何处？不知法者。佛告要上：善男子，汝今谛听，此诸众生非是人作，非金狮作，非铁狮作，非木狮作，非陶狮作，非王者作，男女合合，恶业而生，受诸苦痛，作不善行，受如是苦，名少众生。要上，彼不与佛言，不理如来，彼受无量无边之苦。要上，有少众生不共佛语者，受如是无量无边苦恼。要上，以不善知苦因缘故，不共佛语，不共佛语故，不知善，不知恶，不知生，虽得人生，不知生，不知灭。要上，是名年少众生。要上菩提萨多白佛言：世尊，年少众生云何生，云何灭？佛告要上菩提萨多言：善男子，譬如有人以木挑火，木则见烧，如是要上，众生之类，出生时苦，终苦，死苦。要上白佛言：世尊，生时谁生，灭时谁灭？佛告要上：善男子，如佛之生，如佛之灭。譬如有人立在岸室，眼无所见，复有一人曾受苦恼，作是思维，此人受苦甚为可悯，若不得脱，世人必死，以火与之，令得少明，时岸室人见火叹息，心得安乐。尔时彼火以少因缘炽燃火焰，烧彼岸室，尔时彼人被烧而死。时王闻之，作如是念：我国众生若有所伴，更不系福。尔时国王告下人民：汝等诸人莫生怖畏，于我国内施汝无畏，若有所伴，不加害汝，亦不杀汝，
皆当安稳，莫生怖畏。要赏如来亦复如是，烧诸烦恼，灭诸病苦。犹如彼人为令暗示众生安稳，自烧而死。如来如是为诸众生令得安稳，不惜生命，拔诸系缚，令得解脱。如是要上，如来永离三毒之恼，为诸世间作大灯明，于地狱、畜生、恶鬼、阿修罗、老少众生，拔令解脱。尔时，诸天于虚空中而说偈言：最胜好福田，一切田中胜，世间无上尊，增长诸佛子。佛田最胜田，能除诸怖畏，大师善方便，守护诸众生，住于涅槃界，而是在世间，令世间即灭。佛为无上师，救护少众生，亦救老众生，三界诸众生，方便而度之，避诸地狱门及畜生恶鬼，此事得安乐，他事亦安乐。尔时如来即时微笑而说偈言：善哉见善人，善哉见佛陀，善哉闻法者，善哉能净僧，善哉此法门灭除一切恶。尔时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白佛言：世尊，何因缘故如来微笑？若无因缘，如来终不现稀有相。佛告要上：善男子，汝见此等少众生否？要上白佛言：世尊，唯然已见。佛告要上：善男子，此诸众生今日皆得住于实地。尔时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永生虚空高八万由旬，共八万亿天子于如来上三众妙花，地上年少诸众生等皆礼佛足。尔时要上于虚空中而作誓言：三千大千世界众生皆闻此声，地狱众生闻此声者悉得解脱。三十三天闻此音声，皆来集会，使三千大千世界六种震动，使大海中八万四千龙王动而来集，三万亿阎浮提夜叉俱来集会，二万五千亿罗刹恶鬼俱来集会，使如来所大众悉集。尔时如来为诸年少众生说法，从十方世界有百千亿诸菩萨众，各以自神力俱来集会。尔时要上菩提萨多白佛言：世尊，从十方国有无量菩萨俱来集会，无量天龙夜叉乾闼婆阿修罗迦楼罗恶鬼地狱皆来集会，欲闻正法，唯愿世尊当为说之。佛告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言：善男子，汝下至此。尔时要上菩提萨多以自神力从上而下，向佛合掌顶礼佛足，白佛言：世尊，法具法具者，何因缘故名为法具？佛告要上：善男子，法具者名曰净行，净行者能离一切不善之法。善男子，汝见如此少众生否？要上白佛，唯然已见。佛告要上：此诸众生离邪淫故，必得诸陀罗尼，必得具足一切诸法。僧伽札经卷三，僧伽札经卷四。尔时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白佛言：世尊，以何方便令诸众生悉闻正法？佛告要上菩提萨多摩诃萨多言：善男子，有诸众生我说身苦而不听受，劳苦病苦忧悲之苦，怨憎会苦，
爱别离苦，死灭之苦，要上世民一切苦，时少众生闻此法已，合掌礼佛，白佛言：世尊，我等亦有死耶。佛告年少等：汝一切众生已归于死，彼少众生白佛言：世尊，云何死至？佛言。